手机荧幕是不是特别容易坏？那一定要买这个手机保险泡水，掉到马路上被碾坏都没关系，我们都会免费帮你维修，一年总共有3次免费维修，修过了的只要付少少的钱就可以直接换新机，就算手机被偷走，只要去警察局报案，有报案3连单一样可以申请理赔，有了它你就放心用你的手机吧，特别适合那些经常不小心弄坏手机的人。